对不起，对不起。会议室是让大家说出自己看法的地方，但我告诉你，最好不要有看法。我是这家公司的6年级生，跟年次无关，纯粹就是进公司6年。而我现在坐的位置，也完全反映我在公司的位阶，承上启下。所谓的承上，就是附送老板所说的每一句话，让他们知道你有在听；而所谓的启下，就是承上。Have a good day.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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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好，所以以上呢是2。其实当年我进职场，也希望做个响当当的人物，但不知道为什么，居然变成了动物。希望能够听听看老板的想法。啊，要工作了，想听听看老板的想法。老板要做出选择了。此时只要照着选，就不会出错。2个我觉得都不错，可惜客户就说只能选一个，哪个好？是 A 还是 B 呢？猜猜看，我决定喜欢什么，就交给你们大家决定好了。咦，就交给你们大家决定。这个关乎了公司下半年能不能有饭吃的重要选择，你们告诉我你们的决定，加油！猜对了，你就有机会得到升官发财的大奖。我当然可以决定，但却没有自信是否会选对边。加油！加油！听说新开的牛冻好像蛮好吃的，快6点了，要帮大家叫便当吗？老板，你还要吃什么吗？现在应该有比吃便当更重要的事吧？现在应该有比吃便当更重要的事吧？我想你们应该都累了，那不然今天早点回家就行。明天再讨论吧。明天再讨论吧。我最喜欢的会议结论就是明天再讨论，那表示今天完全没有什么付出就可以赚到薪水。我有一个幸福的家庭，有一对牙牙学语的儿女。哎，宝贝，哎，宝贝，你在玩什么？你在玩什么？你应该说，你应该说，爸爸回来了。爸爸回来了。你在玩什么？呱呱呱，你是九官鸟吗？呱呱呱。长久以来，为了家庭，叫我吃虫子也可以。然而，竟然有一天，我也把这一套办公室动物生存法则搬回家里了。我想，明天上班时，我应该要表达我的看法了。走进会议室，和同事互道早安。今天起，要活得像个人类。早。过去都是由我来做决定。这次我想要换个方式，让参与的各位一起成为决策者。听听看大家的意见好了，有没有人？我想要先说我的意见，有我垫底，大家一定比较有勇气说话。别紧张，有什么状况我会拯救你的。可是王子呢？再怎么说，我也是爱情羽毛的人，我一定会提出最好的意见。我同意，可是我觉得这应该要改成。摆脱不需要的，越轻薄越自由。Acer Swift 5轻薄笔电 ，Acer Swift 5搭载第8代 Intel Core i7 处理器。Acer。